南台湾的日头，红高赤刺挂天前，烟花四散伴相随。来到美丽府城的大工地，透早听伊鸟只吟歌笑曲，风仪招团休伴演奏。三不五时，沉水伫这个好所在，是台南人上水的愿望。我先骑铁马啊，走大家，先煞来去食米芳。喂，李少爷，你是咧装啥货啊？亲像小狗真莽撞，乌白龙。嘿啊，老师讲行路爱注意安全，咱做伙行透坡。啊，无咱做伙来去会好将军庙。好啊好啊，无咱做伙来。飞行好遥入大江，将军大爱留台湾。哈哈，什么时代的古早人啊？人拢咧耍电动，你煞掠翁仔佚佗。哇，真特别的翁仔，真缘投呢。哪会甲庙内的神明这相像啊？哪有外缘投？我毋则是有漂泊。这翁仔哪有啥物稀奇的？哎，你即个囡仔比真无礼貌！咱飞虎将军的布袋戏啊，你拢毋捌？哦，囡仔兄，你敢毋捌看过飞虎将军的布袋戏？啥讲无？我只是甲你滚生笑。这是咱在地历史故事的主角，囡仔兄、囡仔姐，这是咱地方史、台湾史，嘛是世界的历史教材哦。故乡水，互咱肥个水；土地车用咱行儿孙，感谢天甲地。哦，我记咧，我巴肚枵，也毋是天地甲我饲饱饱，是你阿母煮互你食的。小朋友，若无做阮仔人辛苦饲鱼，做事人种菜栽果子，咱兜的物件是要对来的。活龙对边上摕着有啊。看来爱带恁故乡踅一轮，恁才会明白了解哦。咱册包先摕转去放。爱甲厝内的爸母讲一声，咱约伫菜市仔口相等。日落彩霞照庙埕，秋风凉凉，轻轻啊行，行伫庙前天真的身影。原来伫咱身边，拢是故事文化的传承天才。爱乡爱土爱文化，咱拢爱用心来维护。不管查甫查某，大人也是囡仔，拢爱做伙来。食果子拜树头，啉泉水漱源头，看顾文化，推动文化，甲在地上水的本土乡情，推向
每一个所在啦。